家族喜事少不了我。哎，怎么样？偷情喵喵的小子出来没？嘘，小声一点啊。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！那个牵喵喵手的就是 Michael 啦。牵喵喵的手，今天一定要给你好看。准备好了没？准备好了，上！啊！玉慧，哎，你怎么会在这里啊？不是说好我来接喵喵吗？我才想问你们两个爸爸，怎么一副要跟人家打架的样子啊？打架没有啦，我们怎么可能打架？对啊，我怎么可能打架？要打架也是没有啦，我们两个不打架，不可能。警告你们两个哦，敢给我乱来的话，以后就不准你们来接喵喵，有没有听到？妈妈，哦，宝贝，哦 ，Michael， 阿姨好，好可爱，好有礼貌哦。这是我的爸爸，这也是我的爸爸，我有两个爸爸哦。哎呀，那个 Michael 啊，以后啊不要这样牵喵喵的手好不好啊？Michael 啊，也不可以亲亲哦，知道吗？来 ，Michael， 你妈妈来了，赶快回去找妈妈。好，明天见哦 ，Michael， 拜拜。哎，要记得哦。拜拜哦。那回去就知道。来，宝贝，妈妈抱。哦。你们两个今天是要去吓死别人家小孩吗？哎，不是嘛，就哎，他亲喵喵哎，不止喵喵，他说啊，大家都是他的女朋友。哎，这小孩子的三观真的要好好教一下，不然长大之后危害社会怎么办？什么叫危害社会？你们就是标准的恐龙爸爸，自己小孩不教，还跑去管别人家小孩。要不是我及时出现，不知道你们两个又会惹出什么麻烦。不是啊，我们当然知道要先教喵喵嘛，但啊，我们就是爸爸，男女相处的这种问题，我们还真的不知道怎么教哦。不用教，女孩子就关在家里就对了。嗯，哎呦，哎，这也是个办法哦。你认真的吗？那是要关多久？哎，我觉得可以关到结婚的前一天。哦。哦，关到结婚前一天，那他在之前要怎么样找对象呢？你们就是太保护女儿了，从小到大不让她跟异性互动，那长大之后又问她说为什么不交男朋友啊？那我就请问两位爸爸，到时候是谁要去教她跟异性相处啊？是你吗？还是你？哎呦，不行啊，喵喵都已经被亲了，还要等她慢慢长大，不行啊，我等不及啊。哎，我也等不及。啊，不然这样子好了，我们帮喵喵转学，这样子永绝后患。哎呦，这可以考虑呢。哎，那要转哪个学校？近一点啊，这样我们比较好盯着啊。对哦，那看你们的反应，我就可以想象到喵喵以后嫁人你们的样子。喵喵会出嫁？当然。要嫁人，嫁人，啊，就要离开我们了。别哭，别哭，没事，不行，放开你啊！你不能这样，你应该是要祝福他们的。不要，你冷静下来好不好？好了，两位爸爸，眼泪擦干，去工作了。
不可以，不可以，又不可以，不要走，不要走。那你要走，鼻涕都流出来，那你眼泪擦一下了。喵喵喵。我们在哭吗？谁欺负你们？喵喵，你不要嫁人好不好？爸爸努力赚钱，爸爸照顾你一辈子。真的，你不要嫁给别人啦，好不好？不用嫁人啦，哈。没救了，这两个爸爸。这就不对了啊！这手要用力一点哦，这手要扶着方向哦，这个就这样子，稳不稳呢？这么简单的事情。哎呦，打个球有需要握他的手吗？还那么亲密？哎，你管啦！哦，哎，可惜喽，这个打锤球的女性啊，都偏长哎，要不然呢，我应该是非常喜爱这个运动才对。怎么样啊？我是叫你来抓那匹马的嘞，你放错重点了啦！啊，金爸别让他处理啊，你要用哪一招啊？啊，我跟你讲，对付这种人哦，就是直接跟他直球对决，赞成？上上。梅姐，哎呦，原来你在这啊！我总算是找到你了。你给我啥？梅姐啊！哎呦，梅姐，人家很想你哎，你知道吗？我打电话给你，你都不接，哎，你电话一不接，我那个心哦，就好像掉到万丈的深渊，我生不如死，痛不欲生啊！鬼讲哎，你这嘛是在演多几出？我准备昏去啊啦！哎，你哎呀，笨手了你！怎么搞的？对妇女同胞动手动脚的？没什么呀。啊，直球对决，一起搞吧。没事吧？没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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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事。我会让他彻底的输在男生脚下。没事。哎，你这匹老马，麻烦您不要碰我的梅姐，放开你那张手。这匹马怎么越看越眼熟？它是马营长。营长，你知道我是马营长。报告营长，这个您还记得30年前我是那个卫生营的伙房总裁买洪玉勋。不记得你了，你没事就在厨房里开小灶偷喝酒的那个螃蟹红鲟，哎，红鲟，我记得。哎呦，营长，你记性真是好，想不到这么小的这种事情你都还记得。哎呦，营长，这么多年过去，想不到您一点都没变，依然是英俊挺拔。哎呦，难怪了，我们家梅雅被看上了。你们两个真的是天生的一对，地设的一双啊！哎呦，欧北来，你是伫欧北讲啥？我跟马教练哦是朋友娘娘啦，哇，好亲切哦！马教练，我给你介绍，这是我儿子啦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哎，当你。哎呦，你，哎，报告营长，您还记得吗？他呢就是梅姨的儿子，之前呢、啊、是在卫生连。的传令兵哦，你还记得吗？有一次啊，他偷溜到营区外面，被宪兵给抓了，结果手上拿了一个假条，后来一查，发现那个假单假的，他自己伪造的，害您呐被记一个申诫，你就禁足他2个月的武德操。不啊，你今嘛是在创啥？营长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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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个武德超啊！啊，小梅啊，弄了半天这个吊儿郎当的家伙就是你儿子。营长好，